国民党一个市长参选人谢龙介日前启动罢免计划行程，十七号下晡来到柳营大天院顶西宫顶庙来参拜，针对着市长韦特宣布明年减半补助将要提高，谢龙介再次重申，伊若是当选，将会增加补助。我讲老人减半唔免烦恼，阮这边若当选，全额退休补，伊即马先做。足侪有人哦，无讲无教，你若无你啊，你讲是真个假？文书已经立了，小人承认无用。我谢龙介讲话唔捌假，我含大声个对着时阵，发私心，我爱你有做无做，安你想有做无做。大声个讲不代表你就是我不是了，我以为是安尼是一个人，我就是讲话算话。现场谢龙介除了讲到老人健保费的补助之外，伊嘛表示，做市长就是爱替市民服务。未来伊会成立马上办中心，而且市长是开到半暝十二点，准备好势替大家服务。未来，谢龙介的团队，市政府，我的市长是，我甲你讲，这就是苏南城马上办中心的精神。隔日暗十二点以前，包括永华，包括新营。这两个市政府拢有市政室，下暗十二点以前拢袂使关门。当日随时头家随时爱来找我，安尼好无？好。东港行政市员蔡有辉、张世贤甲第一选区的市员参选人姚振宇拢到场陪同，谢谢乡亲嘛，专工到位替谢龙介加油。谢龙介表示，希望乡亲给一个机会，换人做看卖，卖让台南人变成二等的公民。南台新闻王玉蝶、柳雅采访报道。